呀，很白。下雨的秋天，我的爱被你摧毁。长治人都去都看李景望去了，保安大叔吧。最伤痛的纪念，忘不了曾经相恋。我想谢谢阿峰哥，谢谢谢用户哥，谢清明。主播山西哪里？山西。长治五一来上海玩啊、不行不行，五一人太多了，哪儿哪儿人都多，哪儿也不去。秋天用灰色大眼是你随手丢弃的，我无法兑换明天。玩直播了，来太原吗？去太原干嘛？刚躺下来就刷抖音，就刷到你直播了。你说你进来那么快呢？欢迎文哥，欢迎。谢谢阿峰哥，谢谢。美女哪里人？山西的啊，山西长治的，来晋城玩吧。我去，不是五一哪儿都人多吗？都堵在高速上呢。来青岛吧，我不去不去。太原五一都是演唱会，谁的演唱会？那是你相片，分手在那个秋天。秋天有灰色的烟，是你随手丢弃的，我无法兑换明天。欢迎涛哥，欢迎。来汉中吧，长治美女，你好，耿耿，无事耿耿，要不你换个直播间问。秋天有灰色大雁，是你随手丢弃的，我无法兑换明天，不能再回到从前那个萧瑟的秋天，分手在那个秋天。晚上好，晚上好。